运气好到爆棚，走哪都是好人。抓不住嘛，我在你过来的那个路上摔了好几跤。我的轮胎比较窄嘛，它那个沙子很松的，抓不住地。燕子它会选主人的，好人家你们家就那么干啊，所以你看你们家，你看这么多窝，说明人很好，老板娘人好的。我今天那个一晚这我会出过来把这儿来我拿，就拿那个纸拿起一条腿儿飞来。那一晚接到了上围棋。飞过来意思，他那儿干个哪来就把人拐来，我把这块拍机过来是一种腿儿飞来。哦，燕子在家里面带来很多好运呢，好运。啊，从某一天开始了，哦，叶子就进来了，进来打不出。好，行，谢谢老板娘，谢谢。狼饼吃不吃？狼饼吃不吃？啊，行，那我过去看一下，感谢这个小卖部的老板娘啊。这一看天黑黑的要下雨了，老板娘带我过去找那个露营地。刚到内蒙就遇上好人了，还是好人多，好人不分地界，不分位置，不分国籍，不分省份。人做好事，做好人，有好报。我将致力多做好事，多行善，好运常在。你就是怕下雨。哦，半人住了，但是里面半夜下起雨来有个好避雨的。老板娘带来找的地方不错啊，这还有门有路可以进来，这应该之前他们养的鸡鸭的吧？哇，这都是啥呀？渔网一样，像那个什么丝棉瓦一样，但是只有丝了，没有棉，没有瓦了。这还有痰，行，这地方不错，通风凉快，打扫一下。这还有一个现成的扫把，打扫一下。晚上就这里了。外面这暴雨马上来了，天特别黑呀，特别黑。好，打扫干净了，打水充电，然后晚上就在这里。这里草有点深，主要是怕把轮胎扎了，这个草都割过的，有一些割过的很锋利啊。谢谢。那你吃西瓜点再自己敲。啊，行，谢谢，太客气了。我来这里把电充上的，那个充电宝也没电了，这个电池也都没电了。今天那个山路，这个是啥瓜？选的特别好，非常甜啊。再吃自己哦。谢，过来。我交给你。本来是想去那个阿姨带去的边上，没有人家，借水不好借，阿姨就在对面，然后在她这里打水提过来方便，不然那个水太重了，实在是提不了那么远。这个车子本来拉得重，提的水不方便，全部都是割过了，怕轮胎扎了。下雨啦，好大的雨啊！刚刚停了一会儿，出去上了个厕所，我把这个盆放这里接水。到时候可以洗漱，一下子就湿了。哇，昨天晚上那个风那个雨特别大，还好我全部压住了。现在上面，这上面的水，还有这个上面，这上面都是被雨水，还好渗不进来。温度15度，但是体感温度肯定是没有。刚出帐篷刷牙洗脸嘞，然后看到这里。这个菜，包菜、辣椒，这应该是阿姨送过来的。遇上好人了，运气走哪好到爆棚，真的特别幸运。